block 3号我们映射的东西都是落到同一个 block， 那个 block 是会满掉，对不对？那当我们处理到这种满掉的事情的时候，有一个 technique， 简单 technique 就是 link list 嘛，就 overflow。就是你如果有一个 block， 比方说像这样的例子，我这边有相当于我每一个就是一个 block， 对不对 ？ISET 相当于就是2层啦，啊，这一层是 master index， 这个就是我的 pivot key， 就是我的一些选择出来的一些 key 来当做 index。那这个是每一个都是一个 block，OK。那我现在可以这样，我 block 呢用一半。所以我每次映射东西的时候，发现说，我要映射的东西是小于 ky， 所以我应该走到这里，然后就映射进来，加上一笔资料 ，OK。那这样的话是这个每一个都有一些空嘛，所以你映射有可能映射有时候这一区，有时候是这一区，有时候这一区，所以跳来跳去。那大数法则是，如果你的资料量很大的话，你的映射应该是相当平均的，对不对 ？OK。就不会造成说那个满掉的情形，因为你像刚才留的那个是留蛮大的，留一半是蛮大的buffer。如果说你的人口是10亿，那你成长到11亿，那多10% 而已。eventually 大概会蛮平均的是每一个大概都会增加10% 的那个量，但是有些会多一点，可能有些到20，有些是35，有些是11、2等等，就不一定，但是。非常的汗流的机会说会有一个 block 爆掉，如果你的留的 buffer 是还算大的话，那这就有一个 trade off， 我留越大越不会爆，留越大，问题是留越大浪费越多，对不对？那这边一个好事情是说，你看我even说我留一半，我浪费了1.6 G， OK， 但是原始资料多大？1.6 T， right， 对不对？所以那个地方的 overflow 就是那个预留的那些 buffer 空间，事实上是 minor 是小的。你的 index 那个地方虽然浪费一点，但是是 OK 的。所以后面的 index 就可以映射就可以很轻松的，就是加到适当的 block。那 delete 的时候一样，就到那个 block 里头把那个东西给 delete 掉。OK。这样的话，你就得到一个蛮有效的一个 index。那一开始的时候怎么办呢？如果我一开始就想建 index 的话，那通常是这样的，就是说，一般来讲，开始建 index 就任何一个资讯系统，它大概都是，如果很小量资料的话，它其实任何的方法都很快，所以你的 index 可以在当你的资料量大到一个情况的时候才开始建一个 index。那当你资料量大到一个情况的时候，你那个代表性的 key 那个选择就比较容易找出不错的 key。OK， 那 ISET 是这样，就是它的缺点是这些 key 大概一旦选定以后，这边就固定在这里了。它变化都变哪边？都变底下，新增删除都是在底下。那这个地方是固定的，这个 index 是固定的，相当于它就是一个 separator。它把资料区间，把 key 的区间分成，就是那个固定的这样的一个区间 ，OK， 对不对？那相当于你可以把它看成这是一个非常的 fat tree， 就很胖的一个树，是一个 big fat tree 的一个 index。好，那我刚刚有提到，就是有另外一个技术叫做 B tree， 加 tree， 这是在大二的 data structure 的时候会学到。那很多资料库系统的话是用这个，不过事实上你如果用一个 ISET 的话是 as good， 从 performance 情况来讲，它事实上是差不多的。那好处是它比那个容易多了。那 B tree 它的好处是它这个地方可以变，那个前面这个 separator 可以变，然后它可以多层，它可以多层。好，
那个就你们到大二的时候再去学。好，另外提一下，就是很简单，稍微提到什么叫 inverted index， 叫环转索引，中文叫环转索引。ISM 也好 ，B-tree 也好。那个 block 可以不要留空间，可以留指标吗 block 可以留指标，也可以。不过不是 block 里头因为 block 指的是 physical，OK， 所以它留空间意思是说，因为 block 里头放的东西就是像比方说，我现在一个 block， 我这个 block 里头，像这是一个 block， 这个 block 里头我放的东西是什么？是比方说 apple， 假如我们现在用 keyword 这样来翻译比较快 ，banana、candy、brush。停，然后这边是150，然后这边300、470，点。OK， 好，那糟糕了，脑筋就坏掉了，想到点外，那个这边我们这边就有一个。我记录的是一堆的 key 跟 offset，right， 对不对？好，那我们说我们这边留了 buffer 的意思是说，我这个地方，比方说这个 block 总共是，假设这个 block 是1K， 假设是一个1K 的 block， 然后我这边占用的，假设我到这里为止，这边占用的或者520K， 对不起，520个byte，520个byte，那意味着说这后面。有480几个 byte， 这里是没有用的，对不对？我留空间的意思是这样，就是一个 block 里头我用到了这么多，那但是呢，我不是说下一个包就接着，而是这个地方留着空的，没有用它。OK， 那未来你新增东西的时候，就会增加到这个区间里头。好，那当然还是有一个 issue， 就是你还是可能满掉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在 block 里头通常还会放一个最后一个地方不要用，最后可能留下一个最后一个位置，最后或者说我们留在最上面好了。假设我最上面这边留一个，保留一个不用的东西，这里当什么？当 pointer， 就是万一我这边满了以后怎么办？我后面还要再新增资料的时候怎么增加？就让那个 pointer 去指到另外一个 block。所以这个地方是 overflow， 所以它这边就指到一个 overflow 的一个 block。OK， 好，所以它实际放的就是一个 block 里头保留的空间，意思就是我 block 空间，比方说1K， 但我真正用的时候，也许只用它500个 byte， 只用1半。那后面的空间是不是都是空的？那你后面的新增的资料就可以进到那个地方，就是到那个没有用的区间就一直映射进去，那直到它满了为止。如果满掉的话，继续要怎么映射？就 linked list 的概念。所以这时候的 linked list 是 block 的 linked list， 就是你就指到下一个 block。如果万一这里就有一个糟糕情况是，如果说你的映射刚好很畸形，就是你映射的东西一下全部都是不偏不倚的，就是到某一个固定的 block， 它会爆掉，爆掉以后，接下来继续爆，那怎么办？你就串，就一直串那个 linked list。OK， 好，那这种情形是很少的，就是说发生这种的机会非常少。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讲说。这是 index method 是说我们每一个 record 有个代表性的 key， 然后我只针对这个代表性的 key 来提供索引，对不对 ？OK， 好，那可是如果一直报的话，可不可以就是进来sequential的时候直接sequential最后一个，然后如果判断就是比较大的时候就直接往后。这两遍。就是如果就是一直塞到同一个的话，不是会一直爆吗？对。
那就一直报的话，不是会用 link list 吗？对。那就一进来 link list 的时候，就直接sequential最下面那一个。你是说搜寻的时候还是新增的时候？搜寻。但它不一定是哪一个、啊。不一定是哪一个。等一下搜寻东西不一定是哪一个，所以那个每一个 block 都要去 search。哎。好。就那发生的机会是很少，这个是不大可能会发生的。就尤其大量资料的时候，那个地方不可能发生，几乎是不可能发生的。哎，OK， 好，那好，所以刚刚讲这个索引的基准是说，我每一个资料录有一个代表性的 key， 那我们搜寻是以 key 在搜寻，但是有些时候，像比方说我们在用搜寻引擎的时候。那不是这样，对不对？不是，文章里头任何一个字都可以用来搜寻。好，比方说我们说我们要找 Apple Pie 的东西，相当于只要我要找说任何的一个资料里头有 Apple Pie， 我就要找到它，对不对 ？OK， 那一种呢叫做一个全文检索，就是如果你要做到说我文章里头任何一个地方出现的那些字。我都要能够搜寻到，这时候会用到的一个 technique 就是 inverted index。大家混合一下，就是说，我说 sparse index 跟 full index 这个地方对比，指的是说，我针对我的要 index 的东西是提供它局部的选择性的来索引，还是全部每一个都可以 index， 这指的是这样，所以这个跟就 full index 跟 full text index 是两件事情。full index 指的是说因为在这个情况，我如果只针对 key 来 index 的话，那是 full index， 你可以做一个 full index， 你可以有个方法是所有的 key 全部都去做 index， 然后这个 index 所资料结构来 cover 到所有的 key。这是一个完整的一个 full index。那 full text index 指的是说，你的 record 里头的任何的东西都可以当 key。就 full text index 指的是全文，就是一个 record 里头任何一个位置的资讯都可以拿来当 key 来去索引它。这样的话，那个索引是最大的，这个索引的量是最大的。那一般的做法的话，就是在 full text 的时候，我们一般会用到一个叫做 inverted index。那 inverted index 简单介绍一下，就是假设，比方说，这边是一个文章，我现在要对这个文章做索引 ，OK， 怎么索引呢？因为刚刚讲过了，每一个字都可以当 key 嘛，对不对？我就把extract、key offset、pair 这些全部把它给抽出来 ，extract。那 extract 出现在哪里？地理的位置。OK，maybe 后面还有一些地方又有出现 extract， 所以我就记录了 extract 出现在0。比方说第几个？我说它在第一个文章里头的第0个位置，然后可能第一个文章里头的第386个位置，然后呢第2篇文章里头的第25个位置，第2篇文章的第386的位置，点点点。对于任何的字 ，from 可能在，比方说第1篇文章的第37个位置，然后第1篇的186个位置，点点点。意思就是，所有在我的资料里头，所有的字，全部的字，我全部把它抽出来建索引。OK。好，所以如果说你现在要找，比方说，所以你能包括一个 Apple， 你要找 Apple， 这时候你就来看，你就看这个索引，你找到 Apple， 你要先找到 Apple， 找到 Apple 以后呢，看它这个后头的这个索引，它出现在第1篇文章的第30个位置，第2篇文章的第多少个位置，那你就可以去取出这些资料了。OK。
例如我要找 able 派的话呢，它可能这样做，看 able 的索引，看派的索引。如果 able 派有出现在第一篇文章的话，那它的那个 offset 是不是在临近？对不对？我就可以通过这个技术，就可以去找到那个全文的这种的一个检索，就是你要找的东西，只要它出现在文章里头，我们就可以去找到是哪篇文章有这个东西。那这个我就不细说，这个部分叫做 emerging index，就反转索引。